你躲什么？哦，开门！女孩，开门，女孩，关，开门！你在拉臭臭吧？嗯，在拉臭臭吧？是不是在拉臭臭？嗯，开门！我儿子刚拉完臭臭啊！过来，你在这躲，妈妈帮你擦屁股。嗯，什么不要？去，妈妈来了。嗯，拉完臭臭不想让人给他擦屁屁，你看躲里面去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宇豪爸爸。前段时间宝宝就已经开始咳嗽了，然后一直没好。当时咳了有1个星期的时候，我就说给他吃药，然后老婆就不同意，说不用吃药。然后今天正好赶上休息啊，本来在家里面很开心的，后面宝宝老是咳嗽，我说不行就带去医院看一下，看能不能开点药给他吃。但老婆还是说不用啊，说给他自然康复什么的。都咳了将近10几天了吧，还是不让他吃药干嘛的，说医生说也不用吃药干嘛的，所以起了一点小争执啊，但是也不是说吵架。我也不懂，这孩子难道咳嗽干嘛的就不用吃药吗？不吃药能好吗？对吧？这么小的孩子，对不对？我们家是第1胎啊，我跟我老婆也都是90后啊。然后老婆这个有的是问那个医生的，有的是从网上查的。但是我感觉吧，这小孩子咳嗽咳10来天了，肯定要去医院看一下，开点药给他吃。我不知道你们家孩子生病的时候，你们有没有给他吃药或者干嘛的？欢迎在评论区评论啊，毕竟我们没有什么经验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再见。